兄弟们，老铁们，在我们内蒙吃的是牛脸，在东北吃的是猪脸，看人要看人脸。今天户外来一口，喝点俄罗斯的伏特加，拔凉拔凉的，哪里外去拉得慢的，今天的印儿太菜了。猪头肉再加上高蛋白还有大青菜，巴不住一起。哎呀，二哥来，为了你的健康，来一喝嘞，巴格纳里来个双剑。嗯，东北的特色大茄子。